主席、各位同仁，我想刚刚在第九条的辩论当中，国民党的委员他们质疑说，哎，民进党你就采陪审就好啦，你现在没有采陪审，是不是要先道歉？那我想这个要不要采陪审，或者陪审制为什么不采的一个原因，我想其实这几年都讨论很多，那我在这边再做一个总整理。当司法院许大院长、许中立大院长讲说，没有采陪审，是因为在他的终局评议有罪无罪决定的时候，是九个国民法官或者是陪审团，并没有任何一位法官参与。他担心有违宪之余，他讲这样的时候是被骂到很乱，骂得很惨烈。那我如果跟大家说，因为台湾懂得陪审的这个学者专家或者是学者专家不多，所以我们怕运行这个制度起来会比较吃力，我想同样的也会招来一些谩骂或者一些指责，这些我们都会面对。但是我在这边还是要来重申，要来告诉大家，我们今天这个版本国民法官法没有采行陪审，最主要的三个原因，第一个就是陪审团的决定它是没有判决理由的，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要求，没有办法去期待这些陪审团这些人民他做的决定他能够像一般的职业法官来写出理由。第二个要告诉大家，陪审团做的决定如果是无罪的话是不能够上诉的，不能够上诉的，因为这是陪审团人民做的决定，那你到二审谁有比他更大的权利能够来推翻这样的一个无罪的决定呢？那所以这个是一个不对称的上诉制度，检察官不能上诉，被告可以上诉。最后要告诉大家，没有办法采行陪审团的原因，就是因为陪审团他需要一致决，大家都认同陪审团是透过一致决，透过互相的辩论，不断的辩论，不断的说服，大家最后达成一致的结果，所以他的结果是非常非常宝贵的。但是呢，在台湾，如果我们今天没有办法达到一致决的时候，这时候他的结论就是无效审判。在台湾的制度，在台湾的相关的一个条件之下，我们可以接受没有达成一致决之后所谓的无效审判吗？所谓没有办法达成一致决，我们要退回检察官重新起诉，或者是说就不再起诉了吗？我们没有办法达到一致决的时候，是不是就把在押的被告给撤销羁押了呢？这些都是我们要严肃的去面对的问题。那当然今天在台湾我们来讨论，我们要重申的不是哪个制度的优劣，我们要说明的是哪个制度适合于台湾。谢谢。谢谢周委员，继续请柯委员建明发言。